2020蔡英文总统连任全国律师后援会4号上午正式成立，现场有超过100名律师到场力挺。有律师提到，律师的职业环境跟国家民主法治制度有极高关联。律师念法律了嘛，不外乎就是在乎能不能维持住台湾的主权立场嘛，跟他本身这个人他守不守法，对啊，我觉得跟我觉得小英至少他是比较会遵守法治的领导人啊。我们是觉得以律师的身份来说啦，我们一定要选一个可以清楚表态的一个总统，然后当然自由民主是所有台湾人所坚持的价值，所以我们今天会站出来挺蔡英文总统。支持者盼望国家领导人能建立司法独立环境，提升法律工作者更好的劳动条件。而回顾起40年前美丽岛事件，律师们挺身而出协助辩护，民进党副总统参选人赖清德特别感谢律师对台湾社会的具体贡献。很多律师牺牲自己的时间帮助贫弱的这个民众争取他们权益，其实这些通通都是我们律师对整个国家对整个社会非常具体的贡献。赖清德同时也展现守护民主决心，希望争取更多法律界支持者一同从司法改革推动台湾进步。原视新闻，朱古物流台北市采访报道。